打鼾不是睡得香，一个方子，宣肺健脾胃，化痰湿，安心入眠。大家好，我是沈医生。相信大家身边都存在这样一种情况，明明看起来很文静的人，但是晚上睡觉打呼噜却打得震天响。对于这种情况，有些人就会觉得打呼噜是睡得香的表现，但其实这个说法是不对的。晚上睡觉打呼噜是属于一种睡眠障碍性疾病，不仅影响他人的睡眠，还给身体带来一些危害。那为何会打呼噜？在医学上，打鼾是因为在睡眠状态下，我们人体和外界气体交换的通道，也就是气道是打开的。当气道变得狭窄了，气流从咽喉部通过，就形成一种共鸣，这就是打鼾。不过大家不要觉得打鼾只是单纯影响周围人的睡眠质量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是因为随着打鼾时间的加长、年龄的增加等原因，有些人的鼾声从均匀一致变为有起有伏，时断时续，严重时还可以憋醒，从而危害身体健康。医学上也把这种情况称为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而在沈医生看来，鼾症是因为痰湿内阻所致。中医讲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当饮食不节等伤到脾胃，以至于脾湿健郁，痰湿聚集上泛于肺，影响肺的宣降功能，气机不畅，从而导致呼吸不利，形成鼾眠。因此，治疗鼾症还是从痰湿入手。今天沈医生就给大家分享3味治鼾症的首选良药：神曲、葶梨子和大枣。我们先来看看神曲，它是面粉与其他药物经过发酵而形成的曲剂，有健脾和胃、消食和中之效，可以促进胃肠蠕动，增进食欲，维持正常消化功能。不过虽说神曲为消化之品，但它可以畅通气道，气道通了，气流从咽喉部通过，也就不会形成一种共鸣，打鼾自然也就缓解了。再来看看葶梨子，它是十字花科植物独行菜的成熟种子，味苦性寒，可以起到宣肺祛痰。而加入大枣是为了防止葶梨子泻肺之效太强而损伤正气，而且大枣还可以健脾和胃，脾胃虚弱的人群经常吃，能增强脾胃功能。总的来说，这3味药合用，有宣肺健脾胃化痰之效，对于痰湿引起的打鼾有不错的改善。大家学会了吗？不过具体情况还要去找中医辨证施治。我是沈医生，感谢大家的观看和点赞。